按启动。哎，对。我操，好漂亮啊！这个枪儿啊，又光又滑，像美女的那个脸一样啊。照相漂亮不？嗯，漂亮不？做出来是行，可以啊，肯定是行嘛。这个东西它主要是一个。可以了。嗯。啊。先拿一下，线。
下面的师傅。阿姨好的。林老板的背条，这里就是他的床。晚上守在工地上把那个抹灰机守住，怕别人偷走。广西的女汉子是泥水工，检查我们突破9磨出来的平整度、垂直度，我们检查一下，看一下。没有一点缝隙，有没有缝隙，大姐？没有。有没有？没有。好，好，满不满意？满意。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啊，很好是吧？啊，谢谢大姐。这是广西北海林老板跟那个边老板，你们好，这个突破9磨出来的质量、平整度、垂直度怎么样？可以。可以是吧？啊，非常感谢啊。对我的服务、指导、技术、培训满意吗？还是不满意？满意。满意是吧？非常满意是吧？好，谢谢啊。